非得邀约，还把厉夫人好好整治了一番。继续盯着丑青离。是。娘娘，离王妃怎么说？令娘这个废物！娘娘别气，小心身体。 太妃，继王殿下回来了。母妃，儿臣拜见母妃。彻儿，你终于舍得回来看看你母妃了。母妃怎么闻到你一身的酒气呢？儿臣昨夜与王兄多喝了几杯。你何时跟你王兄变得那么亲密？ 母妃，我们兄弟二人许久未见，是儿臣自己没克制住，多喝了两杯。你身体不太好，以后别喝了。是，还是母妃关心儿臣。你是我唯一的孩子，我不关心你，关心谁呢？那这次你要多待一阵子。嗯，王府最近还蛮有趣的。